再度挑衅，日本领海附近发现疑似中共潜艇。王毅访越同日，日越防长达成防卫装备出口协定。超级台风来袭，上海如临大敌，台湾出现金彩虹。抢完分赃，河北争取瓜分阿里共同富裕的资金。中共公安部把离退休官员视为维稳对象。人传给动物，美国13只猩猩确诊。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希望之声 TV， 我是秦月。今天是美东时间的9月12号星期天，下面我们来关注一组最新消息。近期中共当局在中日争议海域频频搞出挑衅动作。继8月底中共海警船跟随了5艘日本船只前往钓鱼岛，导致日中海警船对峙后，日本防卫省9月12号表示，太平洋地区的海上紧张局势持续存在。在日本南部岛屿附近海域发现了一艘据信是来自中共军方的潜艇，附近还发现了一艘中共的驱逐舰。防卫省在一份声明中确认，10号上午在鹿儿岛县奄美大岛东侧连接水域，有一艘推测为中共的潜舰行驶，向西北航行，今天已经穿过了岛链海域，向东海方向离去。防卫省记录，中国潜舰上一次在航行经过是2020年的6月，也是有记录以来的第9次。日本海上自卫队在一个区域确认了这些船只的身份，该区域位于日本领海之外，船只需要在该区域内表明身份。声明说，防卫大臣岸信夫认为，在领海附近通过是一种挑衅行为。他下令自卫队以紧迫感做好搜集情资、戒备监视的工作，并保持警惕。日本海上自卫队的反潜机、护卫舰也已经出动，准备应对。近来，日本政府对中共的态度越来越明确，不仅与美国、澳洲、印度建立了4方安全对话机制，打造了印太北约对抗中共外，同时还对台湾明确地表示，台湾有事就是日本有事，日本和台湾不是朋友，是兄弟，是家人。日本把台海和平当作自己的事，并在军事防卫上对台湾给予支持和合作。外界相信，中共对日本的挑衅行为也是出自于这些原因。美中角力刚在越南上演，日本马上加入战场。11号，防卫大臣岸信夫和越南国防部长潘文江举行会谈，并就日本可以向越南出口防卫装备和技术的协定达成了协议，为的是在日本和越南在东海及南海共同防卫中共军事的压力。外界注意到，岸信夫几乎与中共外长王毅同时在河内访问。同一天，越南副总理范平明和中共外长王毅会面后，也针对南海问题各自发表了声明。根据越南人民军官网报道，日本防卫大臣岸信夫此次访越，是在针对越日战略伙伴关系各领域上取得强劲、全面、务实发展的背景下进行。其中两国防务合作关系在深度和广度上均得到了有效的开展。而岸信夫和王毅几乎同步到达越南，令外界推测有较劲的意味。观察家认为，此次的日中角力的结果，中方显然逊了一筹。日本共同网报道，日越防长在11号达成协议，两国合作关系将进入新阶段，商定开展包括自卫队舰艇在越南靠港在内的防卫合作，并表示将协调签署在网络安全和卫生领域推进合作的备忘录。日越防长缔结防卫装备出口协定，岸信夫重申反对凭实力试图单方面改变现状和加剧紧张行为的立场，强调自由开放的印度太平洋构想的重要性，主要是考虑到要应对中共在东海和南海加强军事压力的安全保障合作之一。另据越通社报道，11号下午，越南政府总理范明政会见了王毅。范明政就东海问题要求中共遵守双方高层共识和相关的海上处理原则协议，妥善处理和控制分歧，
维护海上和平稳定环境，更要与东盟各国达成各种东海行为准则，遵守国际法等等，确保航行和飞越自由的安全。对此，王毅没有做出回应，只表示双方高层会互访及经济合作。来袭台湾的台风燦都，又称燦树，一路从台东花莲近海北上，目前已经逐渐的远离台湾。在燦树11号来袭前，出现了一个景象：由于高山间水汽充足，傍晚时分，从位于台中市梨山南侧的山坡上福寿山农场远眺，山间出现了金黄色的彩虹，令人惊艳。福寿山农场在脸书分享4张照片，说平常的彩虹是七彩，而这次的台风天看到的彩虹是金黄色的，极其罕见。照片中，彩虹横踞几个山头，在空中画出一道完美的弧形，在云端闪着金光，背后是像火般的云朵，这是平常难得一见的美景。12号，台湾方面表示，陆上台风警报解除，统计导致的灾情共计368件，但没有造成人员损伤。目前台风燦都北上，预计在13号夜间到14号凌晨从上海登陆。上海从今天起已经局部出现大雨，气象专家指出，不论路径如何修正，未来几天上海都免不了大风大雨。上海方面如临大敌，中心气象台已经发布了台风蓝色预警信号，宣布全市进入台风戒备状态。中共当局打着共同富裕的旗号抢大户，科企巨头纷纷宣布捐献巨额资金。河北地方当局要求各地争取腾讯和阿里共同富裕资金的文件被爆出，民间形容其吃相难看，如同打完土豪后分赃。日前网传中共河北发改委发给下属地级发改委的一份通知，通知称，腾讯和阿里巴巴先后宣布投入500亿和1000亿元人民币，助力共同富裕。河北发改委与上述2大集团联系，计划会共同有关单位组织谋划一批合作项目，以争取其资金支持。该通知还要求各地发改委高度重视，看看河北所需要的和阿里能给的。首先，积极谋划一批与阿里巴巴的合作项目。通知透露，3号在阿里巴巴刚刚发表声明，宣布投入支持共同富裕行动的当天，河北当局就抢先和阿里巴巴河北负责人商讨相关的事宜了。通知盖有河北发改委就业收入分配和消费处的公章，并附有该处联系电话以及联系人的电话，要求各地9月10号前就将项目内容报送省发改委。该通知截图传到推特后，网友说共产党员们分起赃来了，也有的说河北以为当局收回来的钱会有他们的份，是不是搞错了？目前腾讯和阿里都没有具体说明资金通过何种渠道投放，不少人认为中共劫富是真，但未必济贫。当年中共打着均贫富的旗号打土豪抢大户，但抢来的大部分资金都用来扩充军备和开销政府支出。当局提出的共同富裕的同时，也强调了所谓的第3次分配制度。党媒解释，第3次分配主要依靠自愿捐献来实现，但评论人士认为，在中共的体制下，根本无法保证自愿的原则。9月11号，中共公安部主管的中国警察网报道，公安部成立离退休干部工作领导小组。有分析认为，这意味着20大前，中共公安部加强了对这些离退休人员的监视和控制。根据中共公安部党委关于加强和改进离退休干部工作的通知的要求，近日公安部党委下发通知，成立公安部离退休干部工作领导小组，在部党委领导下开展工作。报道表示，公安部离退休干部工作领导小组将牢牢把握为中共和所谓人民事业增添正能量的价值取向，以政治建设为统领，进一步加强和改进对公安部机关及直属单位离退休干部的工作，有效团结凝聚离退休干部的队伍等等等等。海外评论分析，
目前中共全国第2批政法队伍教育整顿已经开始。中共官媒11号报道，16个中央督导组已经全部到达各地，整顿对象是中央和省级政法机关干警。同一天，中共公安部成立这个小组，很明显就是监视这些老公安的一举一动，因为他们在中共政法系统经营几十年，虽然各自的羽翼在第1批整顿中已经被打得七零八落，但中共还是怕他们有所举动。而且现在不断的有退休多年的政法老老虎落马，都会令这些人胆战心惊。所以这个小组就是为此而设立的。一夜之间，这些老公安也成为了维稳的对象了。美国亚特兰大动物园近日表示，园内有13只西部低地的大猩猩确诊，目前推测感染源是来自无症状的动物园员工。根据卫报报道，起初有员工发现猩猩出现了流鼻涕和食欲不振等症状，园方便替他们进行了病毒筛检，结果证实确诊。对此，园方推测动物护理团队的一名无症状感染员工在工作的时候传染给动物。尽管该名员工已经完整接种，并且在工作时也佩戴了口罩、手套等个人防护装备，这些团队正在密切地关注受影响的大猩猩，并希望他们能够完全康复。亚特兰大动物园动物健康高级主管李维拉表示，园方解释，由于猩猩是群体生活动物，很难将染疫的猩猩独自隔离，因此园方会等待这些猩猩康复后为他们安排接种。园方也提及，亚特兰大动物园的其他动物将在未来的几天接受接种，包括婆罗洲和苏门答腊猩猩、老虎、非洲狮和云豹。好的，以上是带给大家的主要内容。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请订阅、留言、转发。我们下期再见。